说吧。好好上班。好嘞。来，咋样？挺好的呀，粉丝反应不错。我去忙了。嗯。咋样？挺好的。需要帮忙吗？没事，不忙。哎，这不是小时候吃那虾条吗？这个是今天卖的最好的东西，两位来点啊。那就虾条有什么好吃的？吃这个生津开胃啊。我不吃酸的，还是要两袋虾条吧。给我也来两袋。哎，要点什么？谢谢。两袋五块。行，你喜欢的。谢谢惠顾啊，手艺特别，真的特别。来来来，我来帮你。来，一二，放着我来。张哥，我帮你吧。不用。又叫啥今天这是？哎，不是那儿啊！哎，老师录像，刘师兄，帮我开下店，我出去转转。你去吧，你去吧。哎，这是怎么了？哦，这个。买帽子。哎，同学，嗯，你们都是创业社的成员吗？有的是，有的不是，这不热闹吗？就都出来玩了。哎，同学，过来，我问你，是谁搞的？怎么回事？不知道，乱七八糟的。不知道，不知道。不，哎，你好，请问发生什么事了吗？是咱学校学生吗？是啊。谁允许你们在这摆摊做买卖的？啊，这个是社团活动，学校批准过的。啊，吓住你啊！没事，就问，只要不是校外人员就行。啊，你们忙。好。谢谢夏主席。没关系。哎，那你先弄，先走了。嗯。拜拜。轩儿呢？早回去了，累趴了吧这一晚上？辛苦你们了，今天谢谢啊！改天请你们吃好吃的。也改天呀，那食堂还没关门呢，整点夜宵去吧。也行，正好我跟杨一山说好了，要请他喝羊汤。那这样我们把东西放寝室里面，然后就可以走了。那拉倒吧，你俩去吧，咱呀改天也行啊。
谈恋爱。这都锁桃花了还不承认呢。哎，回来了啊。来，你拿的是什么？看着啊，这个赵多多用来锁桃花的。锁什么锁呀、啊、信不信我把你嘴给你锁上。咋了、嗯、不说了。咋啦？我跟你说，不说了，你懂了吧？女孩那点事儿，快，时间之内指定着，没办法的事儿。嘘，我去看看。呦，咋不接呢？紧张了。紧张了？谁紧张了？那你接。喂。哦，改天吧，我困了。改天了，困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是谁？什么呀？哦，合着这是我们两个影响到你们发展了，是吧？谁、啊？他困了。长！哎呀，不说了。我也想不说了。谁？不说了。谁？没事，好好洗脸吧啊。嗯。杨医生。啊！我懂了。要给我扔过来。甜蜜蜜。笑得甜蜜蜜。哎呀，你好运来了个好运来。赵老板，嗯，咋啦？咋突然想到给我送外卖了？这不是怕赵老板饿着了吗？
回去他们又得叨叨我。要不还算我送你回去吗？不行，刚才都说了嘛，我要送你回来的呀。没有事，你一会儿要是还想送我，我们就一起再走回来嘛。要得嘛。哎呀，我记得这宿舍好像还有十分钟就关了吧。啊，不不对不对，宝宝再见。哎，等一下，你小嫂子吗？羡慕？什么叫羡慕？简直就是嫉妒啊！你们这样撒糖，能把海水都变成甜。我这个叫求生欲，其实我也很心累的。Best wish to you。看见没？哥的桃花已经来了。你这是从集市上买的吧？我看看。别瞎摸。呦呦去，开着邻居家的 Toyota 去。看什么呢？这是啥子？倩姐，你这面膜好使不？能不能给我用一张啊？啊，没了。那算了，没事儿。不，我多少管我要，我当然有了。补水保湿非常重要，敷十五分钟，明天保证你有一张漂亮小脸蛋。好。哎，这儿。你这个也是面膜啊？那咋不是呢？这是面具啊。那黑的这……这是去黑头的。我跟你说，可好用了，比他那个好用。我给你拿一张啊。不是，你怎么说话呢？我可是专业的。我跟你说，这个东西啊，先去黑头再美白，没毛病吧？不不不不不不不，我不是美白，我是补水保湿。我跟你说，补水保湿永远是护肤中最重要的。你听我的吧，我真的是专业。你俩。等会儿，头姐，你用我的，我这个呀，保湿，保湿，他俩的好用。不，我跟你说，先补水再保湿。去黑头，去黑头不能天天去，全脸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天天去？就是不可能，人体70%是什么？是水。哎，对了，但是你也得长黑头啊，宝贝。但你虽然长黑头，你不能天天都长黑头。哎呀，别吵了，这些我全都敷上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咋了这是？哎呀！好点没？我
点没？哦，哎，你把这两个换一下，你吃这个，这个好吃。就知道你疼我，好吃吧？大早上起来就吃冰棍，不怕肥呀？就吃，我就是肥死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赵多多，你那脸可不能挠，一挠准留疤。啊，没事儿，我也起过那痘，三天就好了。三天呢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哎，找着了。啥呀？消炎药啊？消炎面膜。还面膜呢？哎呀，都赖我，要不是我给你整着面膜，你这脸也不能那样。没事儿，不赖你，赖我自己。敷那老些面膜，谁脸都得坏。哎，行，我看看来。哎呀，这红的！哎，你小心点，别碰，别碰！哎呀，哎呀，快别看了，咱都要迟到了，赶快走吧，快点。咱们走了啊。那你们去，我不去了啊。老师扣你平时成绩分，你不怕呀？那扣就扣呗，脸这样也没法出门了。来，走走走。哎，你俩等会儿我，那我走了啊。换鞋呢。哎，你俩等会儿我，我走了。别着急啊。哎，好嘞。哎呀，啊，哦，刘真，赵多多呢？没来上课？他睡过了吧？他到底怎么了？他有病。你才有病。哎，那你说我不说你有病，我说啥呀？我跟你说，我说完之后他可担心你。担心我？可不是嘛，我一说你生病，又给人小伙吓得脸煞白煞白煞白。哎，行行行行，我跟你说啊，别动他了，来，赶紧把药抹了。哎，我去，整我手上。哎，不用，真不用，不用，真不用。不去红的，去红的。电话先跟电话啊。接呀，我跟你说，躲得了初一，躲不了十五。对对对，接接接，赶紧的接。喂，啊，发烧了。93度啊，39度，吃药了呀？我吃了，吃啥药了？是小儿感冒颗粒，啥症状？没啥症状，就是喉咙不舒服。不说了，老难受了，挂了，拜拜。太成功了，太好了，姐妹，奥斯卡。你多大了？你吃小儿感冒颗粒啊？那你吃这个？走开！得了啊，啥也别说了，赶紧的把药涂了，快点，涂了，走好。不，来，这别的，不行，得涂。谢叔啊！哦，哎呦我的妈呀，吓死我了，饭差点撞洒了。给赵多多带的？对呀、啊，这里有什么红烧肉啊、干煸四季豆什么，全是他爱吃的。生病了。胃口还这么好啊啊，这不是生病了吗？身子弱得补补，我先走了啊。来，等一下，这个是对症的感冒药，麻烦帮我带给他，谢谢。知道了。还有就是你们之前吃的那个什么小儿感冒颗粒别吃了、药效不好，小儿退烧贴药效好，放在包里。好的。哦，对，让他生病了少吃这种又咸又油的东西，吃了嗓子不舒服。嗯，还有生病了让他少喝冰可乐，他平时就不爱喝热水，平时让他多喝水。知道了啊。还有就是还有没有？还有了，你有啥事自己跟他发微信说吧啊，我走了。哎，让他少玩手机，生病了就多休息啊。好的，我一定会告诉他的。我走了啊，弟弟，拜拜，拜拜。
倩儿，啊，你过来帮我看一眼，我脸好点了没？我看看。没有。啊，哪能好那么快呀？啊，这明天应该还是出不了门吧？你瞅人家多细心，你这个人啊，就是嘴上说着不在乎。我都这样了，你还这么说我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晚饭呢，你就想吃点啥自己叫外卖吧。我呀，回家了，票早买好了。那我让他们帮我带。哼，想得美。刘真呢，跟对象出去玩去了。王子轩好像也回家了。你呀，就留守空房吧啊。啊，就剩我一个人了。寂寞吗？找人聊天啊。喂，喂，哦，好一点了，有什么事儿吗？你给我带了姜汤过来啊？那你放在传达室吧，我等一会儿就下来拿啊，谢谢。我想把这姜汤放在这儿，可以吗？等会儿就有人下来取。行，下来吧。哟，给女朋友的吧？啊？行，跟他打个电话说一声吧。啊，你走吧，走吧。哎，谢谢。现在的这小年轻可真会来事儿啊！
把粥喝了吧。嗯，还好，真不丑。你就忽悠吧。你别闹！这样笑起来，还是跟以前一样好看吗？你别瞅我。好，我不瞅。你是不瞅，长发飘飘的，肯定是管鲁娜借的吧？陪你啊，在你好之前，我都不会洗掉的。这什么画的？口红。谁啊？我。刚刚那男生是来找你的呀？对呀，这不东西拿上来了吗？你刚刚不是睡觉呢吗？对呀，我拿上来完事儿我就睡了吗？那男生不是背着我跑上来了吧？那不可能，我看他走的。那男生三好学生，模范学生，违法乱纪的事情他不会干。走了啊，姐啊。嗯。杆儿不错啊。挺好用的，这杆儿还可以。哦。姐，你这就是不相信我了啊！走了啊，歇着吧啊。哦。不、啊。